来吧，新玩具，今天我们来玩 C106的这款电影外传的擎天柱。其实这一款也相当于是把 MPM 的那个并没有放大，它只是做了一些魔改的处理。但因为腿部加长了以后，其实个头来说是要比原版的 MPM 稍微高一丢丢的。同官方原版一样，武器可以背在车的后方。但是在车尾部这一块的处理上面，我觉得并没有改得太好啊。毕竟腿部这么多的零件，并没有做到很平整。而且如果从侧面看的话，这一块会显得很空。主要是 MPM12这个底层的设计逻辑就是这个样子啊。腿部如果再做大范围的改动的话，那基本上就得重新制作了。而且这款变完车型以后啊，其实6轮接地并不是很平稳，推车滚动的话，前轮这一块锁的也很死。但是好在呢，车头这一块的密合缝隙对的还是非常准的。但是这一款最大改动的地方 ，CE 呀，你真是好大的狗胆，竟然敢把官方引以为傲的 Hello Kitty 猫耳朵变成了折耳猫。对，他把这俩猫耳朵给你平折了下来，哎，这样车顶看起来就是平的了。你说官方缺这一个轴吗？不缺，但为啥没做呢？我突然想不出来没词儿了，你哪说理去？可能是为了是不是官方没有这款车型的版权，就是规避版权呢？但是不管咋样，能把这个猫耳朵折起来，让车头更平整，算是这款 CE 最大的贡献了。其次，在涂装表现上面 ，CE 这回也是加了很多，而且红色的这个底色跟官方原版是不太一样的，官方的那个偏艳了一点，而且是塑料的底色 ，CE 的这个发暗红，而且明显上边有上一道漆，所以看起来这个车头的质感会更好一些。那车型的介绍大概就是这样，我们直接来开始变形，看看 CE 这一次改的变形结构如何。首先第一步，后边这一块下方和膝盖位置连接有2个卡扣，把这里打开。然后腿部现在其实就可以一分为2了。从后轮这里开始看，顺着下方这里有一个插扣，把它打开。脚踝侧面这里有一个双段的关节，我们往起折一下。现在就等于就把脚踝提上来了一档，然后往下旋转。里边的这根棍子我们往上抬，抬到底，这地方其实有那种咯噔咯噔的扒楞感觉啊。定好位置，腿肚子这块造型零件往下放，整个的打开油箱侧面。合金零件的油箱这一块，当时我在官方原版设计的时候说，这一块设计其实挺灵性的。第一点，合金零件作为上方这里结合的扣子肯定会更稳固。第二点，腿部中间加一个合金件，外边包塑料片，这个结构的强度也做到了一个很好的支撑。第三点，还能配重吧。第四方不仅没有把合金省略，而且这一回在腿部还增加了更多啊。我们掰开这一块腿甲看。膝盖里边、胯部里边，这回都增加了合金的部件，所以呢，这个关节的支撑强度会更高，而且整个下半盘的配重也会更加的合理。好，加强筋收纳进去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轮子贴上来，接着把上方这里和膝盖连接的卡扣打开，腿部旋转180度，顺着这个关节再插合扣回来，对准里边的合金卡槽，插结实了，这一块转上去。小腿肚子的造型零件归下来，这个地方也有一个卡位啊，把这里固定一下，轮子就变成了半收纳的样子了。MPM12这个原始的设计逻辑其实很棒啊，我这一块还是挺喜欢的。后边的这个保险杠，我们就先往内折，再往外折，稍微做成弧线包下来。其实来说啊，下半盘对于官方原版的模具设计来说，并没有改动很大，唯一不同的是。它把大腿的这一块加长了，我们在人行的时候就会感觉到很明显了。2条腿全部处理完，我们来开始变车头，也是这一款设计改动最大的地方。首先后边这里有2个插扣，把这里打开，整个的把这块板子拉下来，翻平它，腾开空间。侧面车门这一块拆分的时候也是有顺序的啊。我们首先把这一条拉开，在里边有2处的结合位点。一个方插，一个圆扣，在车型的时候，这2点必须得扣合到位啊。接着我们把它旋转一下，腾开位置，再拆这一层。为什么先拆这个条呢？仔细看，在上方这里有一个小的夹角定位的卡边点，这个地方一定要小心一些啊。如果说你先拆这一块的话，很容易把这个扣子损坏掉啊。所以当腾开了这一层之后，我们再开这一层，把它对折翻下来。那这一层打开之后，这个扣子和这个扣子就解放出来了。
我们再把上边的这一条整个的翻起来，中间这里又有一个插扣的位置。所以说啊，这一块其实是环环相扣包着的啊，注意一下开放的顺序，也不会损坏到了。接着把猫耳朵90度立起来，两边同样操作后，先把这些装甲都呈现出爆开的状态啊。接着拆车前脸，在轮子前方这里有2个很紧实的插扣，把这儿掰开，然后打开中间的这一条方块。现在不太好抠啊，我们可以把这玻璃尝试性的往外撇一撇，哎，就把它顶出来了。胳膊的变形，顺着里边把这拳头180度旋转翻出，然后把这块薄片带扣子的地方折叠到这个凹缝里面去。接着这一块整个的贴过来，楼梯再卷住包起来。侧面的这一条翻上来以后，扣子又结合，卡在手臂的后方，贴住它，夹住。哎，这条手臂这就是改完以后的效果了，取消了那个厚厚宽宽的大门板，变成了这种小薄片的夹合，自然这个比原版的手臂看起来就顺眼一些了，而且整个的手臂也没有原版的那么饱满那么宽啊。但是不好的地方呢，这一层板子堆叠下来以后啊，这个夹角过渡有一些生硬，对于电影外转柱子来说，这一块如果取一个斜坡，哎，可能过渡起来效果就会更好看一点啊。但是这个也是变形结构所限吧，现在也只能处理成这个样子了。手我们就可以摊开了。肩膀的变形，把后边的这一片90度放下来。这个时候上边一码平穿了，我们就可以把这板子一层一层的折起来。注意里边的扣子全部对准，烟囱向后旋转90度。那手臂的部分我们就处理完了。这个时候胳膊全部解放出来，腾开空间。胸口这里啊，侧面也有2个卡边的小扣子，稍微的避让一下，打开胸腔吧，尽量。哎，然后我们把上半身顺着这里整个的旋转180度，挪到后边来。上方的这一块板180度翻折，后边的这一片也立起来，腾开。这个时候脑袋180度拧上来，翻到下方来看前轮，在这里边啊，其实有2个双段的关节搓着位置，我们先把它往上翻90度，接着把这个双关节倒一个方向搓到下方去，翻到底盘来，屁股后边的这一块旋转90度卡起来，腿部顺势再扣过来，然后这一块结合定位。裆部里边有一个插扣还是挺紧的，所以抱到怀里边需要使一点大力气。哎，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2个轮子侧面立起来，后边的背板就可以翻过来，跟这一块的大扣子锁上。腹部的这一条多段折叠往内收，侧面这里的2个扣子进行定位，插上去。窗户往里压一下，把这2个滑道顶出来，左右盖上。大枪180度折叠开。那么好 ，CE06 的这一款外转柱子我们就变形完成了。人行道头顶的高度来到了25公分，还多一点啊。其实这个是要比官方原版的 MPM 高出来一些的，主要也是体现在腿部这一块的造型加长。其实原版的 MPM 人们诟病的一个车型猫耳朵，一个就是门板手，另外就是腿部长短的问题。这一回把腿部加长了以后，身形会显得更加的修长，比例上边也看起来更加舒适一点。我们再来看细节 ，MPM 原版的这个头雕还是非常能打的，而且这一回刻弧出来了以后，并没有觉得很肉，在一些细节的刻画方面，觉得做的还是可以的，并且最关键是这回里边加了眼灯，强力磁铁控制啊，吸一下。仔细看这个灯效，不光是发亮，它在里边还刻画了蓝色透明零件的瞳孔。哎，这个就做得很细了啊。第2档再吸一下是呼吸灯的模式啊，该说不说，呼吸灯一上，瞬间这个柱子就有了灵气了，活了过来。再吸那就是关闭了。肩膀上方这里也是增加了一些涂装的刻画，让层次感和机械质感更加的分明。背后的细节涂装也是一丝不苟的，很有质感，而且这个金属色调的是真不错呀。透明零件的胸甲左右可以打开，能源宝可以从胸口里边摘出来，但同时在这一次的能源宝里边，它也加了灯效。
哎，这么点的一个零件里边竟然还有灯儿。第二档同样是呼吸灯，两个呼吸灯同时打开，哎，这样看是不是还挺有感觉的？两段关节打开以后，抬臂还是很高幅度的。不过这样看的话，这里就会有一些缺肉。二头肌左右旋转360度没有问题。从这个带有圆盘造型的地方可以折叠，再加上上边的这一段，两段关节折起来，这个范围还是很大的。但是或多或少，上方的这段关节看起来中间的这一根有一点单薄。不过小臂装甲板这些刻画的面儿细节做的还是不错的。手腕可以活动，全指可动，而且这个手指做的会更加的纤细一些。腰部360度旋转没有问题，胯部关节的支撑阻尼也是非常不错的，很紧实，前后活动90度没问题。侧抬这里虽然都没有齿轮关节，但是这个松紧度完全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大腿根部左右旋转，膝盖这里也是两段弯折，活动范围大于了90度。脚踝左右接地也是变形需要。大枪里边这回同样加了灯效，一档是常亮，第二档是这个闪烁，就模仿开枪的，第三档是闪得更快了，连发模式，第四档是关闭，唰，所以大哥飞机的名场面还是可以表现出来的，但是也是因为跟官方原版的结构设计啊，它并没有腰部的弯腰结构，就摆起来稍微的有一点点呆。不过 MPM 的这个模具底子足够好看，所以摆起来的效果其实也不算太差。那么最后我们也是来总结一下吧。CE06的这款擎天柱，其实对于外转的这个形象还原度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尤其更改了手臂上面的大门板以后，让人形看起来更加的舒服。腿部做了加长处理之后，让这个人形的比例也变得更加修长，更加符合电影当中大哥的那种高大伟岸的形象。身上的灯光融入是这一次的点睛之笔，呼吸灯的眼睛和领导模块这种点亮起来的效果是让人非常欲罢不能的。最关键的是在车型上边，大家诟病已久的猫耳朵终于变成了折耳猫。处理完成以后，车头的密合效果是非常不错的，但不足的是腿部在车型最后处理完成，并没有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案，依旧是沿用了官方那个不怎么尽如人意的拖挂部分设计啊。不过我们换一个高情商的说法，如果把两条腿全部重新设计的话，是不是就丧失了 MPM12官方原始设计的魅力所在呢？涂装质感做的还不错，但边缘的地方有一些做的还是比较尖锐的。大家也看到我变形一半，为啥手上贴了个创可贴？变这玩意儿学技了。另外就是配件的互动量比较少，只有一把大枪。其实如果能把其他的这些配件，比如说刀啦、剑啦，还有手臂上的一个地球的全息投影，这些都能带在配件里边的话，想必玩家互动起来应该会更加的满足吧。这又话说回来，毕竟它的售价300块左右，可能也是考虑到成本，并没有加太多的配件。所以总体来说，你对 MPM 这款模具有怨念的话，但又非常难以接受它的大门板手以及猫耳朵的存在，那这一款其实是可以抚慰你这些情绪的。再加上它的售价并不贵，全身的涂装漆面做的也非常漂亮。相较于官方原版的售价，但你还得加一套价格并不菲的配件包来满足这些需求啊。这款的售价其实性价比方面还是非常能打的。那么大家看完之后，觉得 CE06的这一款改动的怎么样呢？欢迎在评论和弹幕留下你的观点。这期我们就玩到这儿吧。